珠宝，你看琪琪多大？我买个照。他多大？应该才几岁吧，反正没我大。他多少岁？是多大？多长多宽？你量一下。再看看别的颜色吧。你把手放下，去拿尺子给我量呀。下次你要跟他讲清楚吗？看清楚没？啊，气死我！你让金银去量吧。你让姐姐去量吧。早让金银去量，这不就完事了吗？啥脑子？这只能量吗？这点事都办法。妈妈，等一下。放心吧，姐姐肯定行。妈妈，这是个长方体，体积的话等于长乘宽乘高，也等于底面积乘高。是的，金银，你看看它的长度就行了，简单点啊，不要生气啊，没事。简单的，用勾股定理，点2和点3的长度是根号，所以对角线的长度是长的平方加宽的平方加高的平方。啊？什么？哪个教室套在洗衣机表面的？我得知道它有多大。表面，好点了没有？啊？啥？因为相对的两个面面积相等，所以先算上下两个面，再算左右两个面，最后算前后两个面。哎，先生，怎么了？快把剑啊！金妍居然用珠宝做的手风琴弹了手，小美满。爸爸，这拿的是什么？手风琴呢？什么来的？手风琴发声源是按键控制风箱气流，推动簧片发出声音。很简单啊，听不懂思密达。让你做得出你不听，你今天做一个出来不就懂了吗？怎么可能做得出来？对啊，这怎么可能？演了。想干嘛？做好啦，现在为大家表演一曲。怎么都不会弹？等等你会呀？金银，展示一下。好听。金妍说她学会了一招隐身术，演的。然后就是刚刚那个。等一下吧。静怡呢？不知道。到底去哪了？好，这个是吧？阿珍爱上了阿强，下一个不知道。夜晚。珠宝居然用剩饭做手工送妈妈。2月20过年的最后一天，今天我们以龙抬头来作诗。千遍不觉晓，处处龙抬头，一行千里步，更上龙抬头。你这是抄袭。这叫二创。啊，金怡，准备好了吧？龙抬头，万象新，送回家的行人。啊，不错。这是我也给妈妈准备的礼物哦。好漂亮哦！谢谢。看你土那么高级，那你准备了啥？我就很喜欢吃这种杂粮米，都弄得比它好看呢。完成了。好有创意哦！祝妈妈身体健康，平安吉祥，还有父亲节快乐！好漂亮啊！谢谢。你们觉得谁做的好看呢？开学几天了，检查珠宝的时装师简直颠覆了我的认知。过年没吃饱啊，带这么多零食回去。这不是零食，还咬了一口，这不是零食。变态！那这些呢？你还想着上课煮火锅啊？这总部可能也是。那这个应该不是面包。正确。这也是文具吗？哦，这是
红色少饭彩团盒。这两天他们学校有活动，让珠宝当主持人，我特意买给他用的。大人的对孩子有契机，这个是专为儿童打造，还有认证呢。用玉米淀粉代替滑石粉，还添加了天然植萃成分，安全还养肤。一个礼盒里面应有尽有，再加上行李箱的设计，就很适合孩子有什么主持人、文化汇演之类的活动，拎出去简洁又方便。这礼盒好好看啊，妈妈真好。而且这礼盒还有特别的寓意，把全世界的美都给你，用来节日、生日送给孩子做礼物，再适合不过了。谢谢妈妈。哼哼，这个应该是零食的吧？这明显是饼干啊！这是橡皮，这些肯定是吃的，还是橡皮？那这肯定又是橡皮喽？错，这是假的。你看我还有这几个东西，橡皮不对，这是捏捏，好玩，好玩吧？啊！不允许带玩具回学校。家人们谁懂啊？女儿跟同学聊天，居然用上了摩斯密码。你看，珠宝跟这同学聊啥？我知道。王者，小孩才玩，找个辅助，嘟嘟。气死我了！哎，等一下，这是啥意思？摩斯密码要用专门的电码集成的翻译。啊？这玩意哪来的？我自己整，还整了一个给同学。厉害，珠宝都是你整的。来，给我翻译。ZYJWCC。懂了，这作业就有抄到，好厉害啊，珠宝！放照片给小王。不知道。这是啥？我看看。哦，啊，看不懂是不是？天哪！珠宝上次捡了龙，这次居然捡了一幅清明上河图。最近晚上老师不少，怎么办？我也是啊。牙齿综合症吧，看书呗。没用。是小学生课文而已的，没难度。好，上难度是吗？请上我图，看图，没难度啊。把他的图解背下来吧。告辞。咱们理解到里面的意思就行了，不用背啊。切，你是觉得我背不出来吗？我觉得整一幅出来更能理解画中的含义。啊？厉害啊！你们知道《清明上河图》里一共有几个人不？为了迎接新蛇期的到来，给你们买件新衣服。肯定要穿的大红大紫才像样啦。我想穿的正装一点。安排。大红大紫，正装一点。你还有这么多作业没写完，你还领着他玩？姐姐也不是没写完。初中，你不是小学生吗？反正还有时间，就提前做了吧。你说怎么办？切，我明天写就行了。还有3天就开学了。啊，3天？那你现在快点写啊！一支笔，一双手，一个奇迹。哎。上次有2000多万人看了珠宝捡的龙，但是受潮了，都坏掉了。那你潮湿也没办法啊。就是我重新给你剪一个不就得了吗？完成。有人。哎呀，你那么快就收草烂了。对呀，除非剪一个在空中，这样。这好了。我看到烟迷雾，看东方日出，长城去牛啊！我还是觉得我这个好看。寒假作业写完了，寒假作业写完了，写完了，写完了。珠宝的成绩，可今天他居然在家里整了个波澜壮观。书记长沙西照西湖，看谁记得多。我10秒就做得多，还没出来。
刚才洗脚洗护好后，频频抒情波平。上班了吗？上班了吗？因为我是人，哈哈哈！我要告诉你，才能明白我是超人，我看别人，所以你是坏人。厉害呀！你这样读书知识能钻进脑子里吗？啊？你这是干嘛？全部吃了就能进脑子里了。啊？喂！我要吃这么多面包啊，不吃死才怪呢。拦不住啊！等下让他喝这个吧，我刚买的美乐多，每100毫升富含100亿活着的益生菌。这么小一瓶，别小看它，作用大着呢。每天1瓶，满足肠道所需益生菌。这么有用吗30年评出品牌的，值得信赖。马上要过年送礼了，正好可以安排上。没错，送什么都不如送健康。这个舒服了。来，继续背。你把瓶子剪得这么碎，难道你想吃掉吗？这不是吃的，这是股市中散发的波澜壮观啊！这也没什么特别啊。金银的考试成绩，怎么办？三好新年了，妈妈要买礼物给你做奖励。我也要903分。我见过不够，给大家做一顿年夜饭大餐。过年了呢，还故意捣乱是不是？珠宝想大家开心，而且每个人的闪光点是不一样的。给姐妹俩都买一份礼物吧。知道。哇，这个要拼7到9个小时哦。有点难度了。你好啦。快点的嘞。那这个我们摆在哪里呢？都知道珠宝的成绩是这样的，可他今天居然画了好多会飞的蝴蝶。哟，快快呢？今天老师要画蝴蝶。画怎么样啊？哎，可以哦，画的不错哦。姐姐画怎么样？哎，画的也挺好的啊。画的这样还好意思？你画的好看有什么用？还不动。走你。挺好玩的啊。他说了吧？会飞吗？做了一个梦，在梦里回到小时候，那时感受不到生活的痛，还有天真才有的执拗。蝴蝶飞行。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飞到了我的童年。那时的母亲还没长出白发，映出如此耀眼。今天要回答粉丝问题。我们爱的教育真的吗？怎么会呢？我们的温柔善良又有爱心。不对，这个不会的。嘿嘿，珠宝为什么每次都考这么差？我考得差，你都没见过我的真实成绩。我跟你说啊，拿出来不是事情，不好意思，在这里。继续啊，姐姐现实是不是学霸？假的，装的。你们别信啊！我跟你说，他现在肯定在里面打游戏。看到吧，还在装。为什么爸爸不露脸，求爸爸露脸？没问题，今天就带你们看。快递马路无烟酒。哦，谢谢。爸爸，这个快递是你的吗？对，放下。你是广东吴彦祖。有问题吗？哎，你什么意思啊？手机拿给我，真是莫名其妙。妈妈，快递。广东吴，谁的？爸爸的。所以还是别让我爸露脸。我的2023到我了，有什么成就？我也看看我的2023有什么小成就。OK， 我也来看看我的。哎呀，哇塞！哎呀妈呀！嘿嘿嘿！你的2023是什么？看看我的。哎呀，别动了。
起码这书本都整理好，放到书架上面。这个就摆好。耶！这个叠好。这是我的闹钟。其实我的房间都很干净的，都不用怎么收拾。耶！2023年总结1月。我们妈妈都痒。好发烧了，有人去照顾他。等一下，万一他真的是……大人美丽强，没事的。2月，过完寒假准备开学，爸爸还给我们准备了大本。还有土炮红和土炮王。3月，是我的成语。你的世上不完，你的世上别说你不能。4月，你写的无一件是效果。基本差不多啊。5月，学会在世界上滑动。干嘛在世界挖那么多洞？不错，珠宝都写对了。不会的题就挖个洞，这样妈妈看到的就是姐姐的答案。6月，尝试了爱自己的100种方式，爱自己的100种方式，爱自己的，到我了，最记得性。7月，我买错药了。妈妈，我没买着，我来了这店里头，我问我说你们这有2药吗？然后他们就把我给搞出来了。学期末我获得了很多奖状。8月，这个月我最听妈妈话了。你俩在车上等吧。哦。9月，这个月你看见妈妈去。珠宝，你看琪琪多大？我买个照。他多大？应该才几岁吧。反正没我大。10月，我终于知道土豆就是马铃薯，番茄就是西红柿。这个是土豆，说起来呢，这里明明写的是马铃薯啊，这个是番茄，可这里明明写的是西红柿。11月，你用笔做的北极光把我惊艳到了。12月，我用的奶盒做了几个手工：自动饮奶机、桌面自动扫地机、迷你吸尘器。谢谢你们的喜欢，希望2024我们能承包你一点的快乐。2024年快乐在身边，一天又一天。注意看，这个女孩正在看书发呆。于是我想了个办法 ，PK 造词造句，一类有奖，输了就是这个，嘿嘿。第一题，完全富贵。请。我和王权去吃饭 ，AA 制，我付便宜的，王权付贵的。注意啊，不要乱答啊！想作弊？怎么可能？有人。平时不多看书，临时抱佛脚有什么用？The room is really nice。我已经学有所成了，不能要考我班。4+4等于几？8。1乘8等于几？8。恭喜珠宝获得本次 PK 胜利。你有什么感想吗？首先感谢。好了，颁奖。演员一箱，一沓书本，加油！这是你自己赢回来的，好好看完再睡觉哦。姐姐的考试成绩，这是妹妹。然后学渣妹妹不服，要和学霸姐姐 PK 做试卷，看看会发生什么。先预习一下，我其他再讲。好。学霸姐姐率先拿出了资料预习，而妹妹也不甘落后，拿出了玩取星。没有考试可以吧？没有考试。好，开始。两人开始做卷子，姐姐不愧是学霸，表现得非常自信。去掉错误答案，然后选 A， 去掉一道不会的题。啊，这道也不会，也去掉。两人继续做题。3短1长，选最长；3长1短，选最短。啊，做题不能蒙，你要把答案求出来。那也是选 A。他在干嘛？他在求神和求答案中选择了求签。果然是姐姐先交卷，依然自信满满。这次 PK 怎么样啊？姐姐满分。哇，可以哦，姐姐。那珠宝的呢？就差1分。果然求神和求签是有用的，是差1分就有分数。都知道我2个女儿，姐姐的成绩是这样的。
这是妹妹的。为了教育妹妹，于是我们想出一个办法。你们什么礼物？看作是这次考试的鼓励。我下一大盒蛋仔盲盒。蛋仔，蛋仔盲盒。对了，还有一个隐藏款。我也想要蛋仔，别信他，肯定有。没关系的，舅宝。如果你下次考试考得好的话，是我一个。我去做家务了，你看看他们学的怎么样？哦，好的。盲盒没有，我要火蛋仔可以吧？我的平板呢？在哪呢？要不你去厨房呀？干嘛呢？我以为他问我这个在哪。英语单词背的怎么样啊？那随便考。随便考。遥控器怎么读？这英语怎么读？这个字。我说英文怎么读 ？English。你知道你考这张纸上的吗？考这张纸上的薯片。考得怎么样啊？上面的都没问题，上面太小了，口述上的。后面拿回来。我有。本子没有啊。我有。你也没有了是吧？那圣准备送你的百乐 P500精标序列考试笔，全新升级的外观精细 logo， 让整体风格看起来更加唯美浪漫，比比生辉。而且百乐创新的3点承拓式笔尖设计，出墨流畅，更容易书写，字迹清晰，防水耐弯，加上它的大容量墨水，这回就不用担心没墨啦。6个颜色随便你挑选，咱们来第一个单词啊，高楼。高楼。我来吧，现在是考单词啊，不是做手工啊，赶紧把这些笔放回笔筒里面啊。你用笔做了一个笔筒，那笔筒怎么办啊？这不是笔筒啊，这是光啊。tomato。怎么了？发那么大的火？我让珠宝去买番茄，顺便考考他词汇量。结果他问我西红柿的英语怎么说。你不要当我傻哈！番茄的英文是 tomato， 西红柿的英文怎么可能还会是 tomato 呢？人家3个字的。这是 tomato， 气死我了！顺便买个西瓜回来。怎么样？吃饱回来了吗？你自己看吧。妈妈，按照你的说法，西红柿就是 tomato， 然后我问他们这里有没有土瓜，他们就笑我，不带你这样耍小脑壳的哦。珠宝这词汇量马上就少生出了，怎么跟得上？还有你记得买土豆。珠宝怎么还不回来？妈妈，刚刚那个店员跟我说这个是土豆，说小孩呢，这里明明写的是马铃薯啊，我可没买哦。这傻。我来吧，你买它就没错的哈，新方法啊。对主播直接下指令，不要给他思考。没错。还有我爸爸，这个店员跟我说这个是番茄，可这里明明写的是西红柿，还真把我当傻子，买错了还要回家被妈妈打，怎么办？对不？哎呀妈！金横面好漂亮，就是有点费劲。快测出你认为和他长得最像的人。气死我了！怎么了？我说姐姐来吐槽，让她帮忙买眼睛，你自己看吧。妈妈，我没买着啊。他们说他们这里只有吃的，没有经脉。那你回答。我让你买 M 巾、卫生巾、流水用的，你去麦当劳干嘛？傻傻气啊，小孩子不理解很正常嘛。
我给你买了创可贴，也就是 OK 绷 OK 的嘞。卫生巾啊，垫着裤子里防漏的，创可贴怎么垫啊？收上去啊，收上去啊！妈妈，我给你买到了，你要不是烦了，多大的海量都给你兜下。大人买这个干啥？我还给你整了一个筛子。来吧，珠宝，因为我们每个女生都要来月经，所以你直接买月经用的卫生巾就行了。海底姐姐靠谱。我回来啦。这个月经怎么这么烦？每个月都要来，真的是。姐姐怎么这么淡定？因为这次我们全班同学参加了经期讲座啊，你也参加，会谢谢我。男生也要学习这些知识呀，才会理解尊重我们。出草是一件值得庆祝的事情，代表我们长大啦。流血还庆祝，这是自然赋予女生们独一无二的标志，是我们子宫内膜脱落引起的代谢出血，是很正常的一件事啊。而且每一次来月经，我们都会变得更强大。我明白了，就像我打了一些升级装备一样。先来吧，体验一下。看，这是卫生巾互助盒，让即将面临初潮的女孩们都能直接用得到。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们了。如果有同学跟你分享初潮，你也要像老师那样帮助他们更好的建立对生理期和成长期的正确观念，让我们一起传递出去吧。我和爸爸下车买点东西，你俩在车上等吧。哦。拿点钱去隔壁超市买点菜，剩下的就买自己喜欢吃的吧。确定不带上他们吗？还带，上次去把爸妈家搞砸了，这是砸去盗窃的。妈妈，你看我在超市见到爸爸耶，你看我过去逗他。你疯了！爸爸不是跟我在一起吗？赶快跑！走吧。哦，好。妈妈，菜买到啦，剩下的钱全部买了这些。哎，你别省略，你给我。我要你买菜。哎，别生气，小孩子嘛。那你们去吧，别整一桌子啊，到时候要我收拾。走吧。妈妈放心吧，没整一桌子，没整一桌子。真地上，我告诉你别整一桌子。我要你别整一桌，你给我整一地啊！这傻逼脑袋有怎么想的你啊？哎妈！哎妈！哎，金珠宝呢？去找妈家了。蓝兮兮的。妈妈，前面就到奶奶家啦。改造一下。啊！哎，你别动人家房子，鸡，你别给他捣乱。他想把人家房子给拆了。我哪知道？妈妈，我阻止不了他，因为搞得太像了。改掉房子上面那只鸡，记得留点给我，留点给我。别听你爸的，赶紧去奶奶家，知道吗？傻的傻，真是的。妈妈，你看珠宝在帮奶奶做饭呢。耶，加油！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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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抹布。这傻逼，那我搞成这样还怎么吃啊？我知道我去他家，气死！去过吗？奶奶让珠宝煮几个鸡蛋，简单点。哎，别！完了，打不开了。走啊，赶紧去妈家。来，帮你拿一下。再拿一下。妈妈，我眼睛很疼，我现在写不了作业了。那怎么办？我看一会儿眼睛不疼了。来看看这个也不会疼。快点写啊！这么厚，我根本写不完。我有办法让你快速写完一本暑假作业。咱们就先从第一页封面开始。暑假就多参与劳动，知道不？知道。我没给。
我们可以不必，恐龙看看看，恐龙看看看，恐龙看看看。这个是草，这个是苗，我们要拔苗助长。开拔！那个。这可能就是天赋吧。啊？这有什么好奇怪的？